大家好，我是阿萨外汇社区的刘老师。那么从今天开始的话呢，我们就正式进入一个我们阿萨这个外汇社区的一个三态系统中，我们这个缠论体系的一个正式的教学。好，那么这个朋友们的话呢来到我们这个阿萨社区那么应该也听过多多少少听过我们这个三态的系统。那么我们这个三态系统应该说它是一个可以说是非常包容开放性的一个系统。那么我本人运用的这个缠论的这个体系呢可以说是经过三态系统的一个改良或者说进行了一些不足地方的一些修正形成我个人的一种缠论的一个体系。好，那么我们讲的话，我们这个三态系统当中的这个缠论的这个体系的话呢由于它本身这个内容包含的比较多那么整体上来讲也会比较的复杂，所以的话呢，我们整一期的课程全部内容会比较的多。那么在此的话呢，我将我们这个三态系统中的缠论的这个体系的话呢是分为了3个部分那么我们从今天开始给大家分享的话呢，是我们缠论体系当中的第一部分也就是比较简单的初级的入门的部分。好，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来大家看一下那么我们这一部分的讲课呢总共分为这个3个模块3个模块。那么第一部分的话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同级别的分解同级别分解。那么第2个模块的话就是走势中完美走势中完美。那么第3个模块就是顶底分型以上3个模块的话呢，就构成了我们这个缠论体系这个可以说是第一部分的我们的一个课程，好吧？好，那么这个我个人的话呢为什么会选择缠论给大家进行这个分享或者说是这个讲解各种在整个资本市场当中各个分析理论这个我本人都有接触过，也都深入学习过。那么最后的话呢我选定这个缠论作为我自己的这个交易的这个体系。那么原因其实不外乎就是我认为这个缠论的话呢能够更加好的更加直观的将我们盘面的一个什么客观的一个走势给反映出来相较于其他的分析系统来讲的话这个是我这个运用缠论一个最直观的一个感受。那么我们知道当我们分析这个盘面的时候，对吧？我们拉开一个盘面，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拉开一个盘面，看到这些花花绿绿的 K 线图，对不对？当我们想要下单的时候，我们的依据是什么？逻辑在哪里，对不对？这些都是我们需要考虑的一个问题。那么缠论的话就能够很好的帮助我们对于当下盘面做一个什么一个很好的一个识别，它能够什么告诉我们当前应该怎么去做，好吧能够比较客观的反映出来客观反映出来。好，那么这个我们今天的话呢就开始我们的第一部分这个同级别分解。应该说我们的这一部分的这个课程的话我们第一个模块同级别分解包括第2模块第3模块构成的整个部分的这个课程内容的话呢，应该说都比较简单，并不复杂只要是稍微有过一点交易经验的朋友应该都能听得懂，好吧？好那么这一部分我们讲当我们学完这个第一部分的这个初级课程就3个模块学完构成我们这个初级课程的话，应该说会对大家的一个交易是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提高，很大一个提高在这里当然前提是我们要学透一定要学透每一个部分，第1、第2、第3部分我们都要学透只要学透了，那么对大家的交易一定是一个质的飞跃因为在我们过往的这个几期的这个教学当中的话呢收到的反馈应该是相当不错的那么我的学员相当的不错
这里面的话，咱们学员的话呢可能有些朋友交易经验比较丰富时间比较长，那么学起来非常快。或者说有些本身就天赋比较好，学习能力、理解能力也比较强那么学习的进度也很快。那么基本上这些朋友的话呢学完了这个我们的初级课程之后的话呢这个进步可能是相当的这个明显包括后面的中级课程以及高级课程进展也非常快。那么有一些可能我们朋友这个交易的时间不是很长或者说这个学习能力理解能力比较差的朋友，那么哪怕他仅只学完了这个初级的课程对他的交易都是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提高，好吧这个是我们过往的这个几期的一个情况，好吧 OK 那么我们的话今天我们就开始讲我们这个初级课程我们第一部分初级课程的第一个模块，我们讲这个同级别这个分解。好，我们讲这个同级别分解。好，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同级别分解的话呢在我的这个地方主要有3个要点是我要跟大家讲的当然今天肯定是讲不完，我们一个一个来讲。那么今天我们就讲同级别分解有什么意义这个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第一个点。同级别分解有什么意义？它意义在哪里？那么我们就这个拉开盘面吧拉开盘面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刚才我跟大家讲过了，我们讲同级别分解缠论当中是可以说是最简单，当然也是最为核心的这个内容。我们讲同级别分解。刚刚我们讲，当我们拉开一个盘面之后的话，对吧？当下我们应该怎么去做我们讲，我们就用这个同级别分解去进行一个判断。这样吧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盘面是我随机抽出来的这个是美元对瑞郎这个货币对，好吧美元对瑞郎这个货币对。那么基本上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就以这个货币对来举个例子吧，好不好？好，那么我们把时间周期稍微调小一点调小一点。好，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当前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朋友们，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话，我们把时间周期调成了4小时级别，对不对？4小时级别，来，我们可以看一下，朋友们。我们知道这个行情它是什么？顺着趋势去演化的，对不对？行情是顺着趋势去进行一个演化的。那么我们讲趋势的一个演化，它有2条规则，对不对？这个是我们讲同级别分解之前必须清楚的2个要点。趋势向前推进的2条规则。那么我们讲说我们以这个下降趋势为例吧，好不好我们现在看到的话是这个美元对瑞郎4小时级别我们以下降趋势为例。那么第一条规则，低点不断创新低，对不对？第二点，高点不断降低，对不对？这个是我们讲以下降趋势为例的话我们讲这个趋势要保持下降趋势的话，那么这2条规则怎么样？是不能被打破的，对不对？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美元对瑞郎这个4小时级别，我们讲之前的这个趋势，我们来看一下。来，我们可以看一下。那么首先这个我给大家标注一下这个高低点。好。
大家稍微等一下啊，我再给大家做个图。好，那么现在大家看到我们这个画面上哈，我标注了这些高低点，对不对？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到，美元对瑞郎这个货币对是不是完美遵循着我们讲下降趋势的什么两个规则，对不对？高点不断的在怎么样？降低，低点不断的在创新低，对不对？没问题吧？啊，在严格遵循着这个我们讲下降趋势的一个什么？这个两条规则，对不对？那么所以说哈，在当前我们讲这个4小时级别的话，我们讲趋势还在延续，那么也就是说，当前的盘面并没有被分解，趋势在延续，当前的盘面并没有被分解。好，那么我们讲哈，这个是我们的这个要点啊。那么既然趋势在延续，当前的盘面没有被分解，所以说通过这样我们去做几个高低点，我们就能确定什么？我们的操作思路就是什么？依然是什么？找高点去做空，对不对？找高点去什么？做空，对不对？所以哈，我们是不考虑什么？是不考虑多单的，我们是放弃做多的这个操作。虽然哈，这个我们讲在下跌当中，有过几次反弹，对不对？确实是有反弹，对吧？啊，包括最近这一波反得很猛烈，对不对？反得很猛烈，但是哈，在趋势面前，我们选择什么？顺势去做，啊，顺势去做。这样的话，首先我们讲，安全。对不对？安全，我们顺着趋势，我们的交易是很安全的。另外一个就是盈利空间更大，对不对？盈利空间更大，是不是？止损也更小。所以我们讲，我们这个顺势去做哈，没有被分解的情况下，我们顺势去做，给到我们什么？一个确定的操作思路。确定的一个操作思路。好，这个是盘面没有被分解的情况。那么我们来讲一下哈，当盘面哈这个被分解之后啊，朋友们啊，当盘面分解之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要切换一下时间周期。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看1小时级别，来，我们看一下哈，朋友们。那么如果说我们具体到1小时级别的话呢，来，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好，我们再来给大家画几个高低点。我们把之前的这个给去掉。我们重新给大家标注一些高低点。大家现在注意一下，我们现在的这个时间级别已经是来到了1小时级别周期了啊，而不再是这个4小时级别周期了。好，那么现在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朋友们来看一下，我们在1小时级别周期就之前这个位置依然保持着下跌趋势，对不对？高点不断降低，低点不断的创新低，对不对？好，那么从这个低点反弹开始，到创出这个高点，朋友们我们注意一下，这个高点相比这个高点很明显是要高，对不对？那么我们讲，在1小时级别周期里面，我们发现美元对瑞郎这个货币对它的下降趋势的一个第一个规则怎么样被打破了，
对不对？第一个规则被打破了。好，那么我们讲，继续往下看。好，这个时候美元对瑞郎开始下跌到这个位置，看到没有？到这个位置。那么很明显，这个低点相比前面这个低点怎么样？它的这个什么更高了，对不对？那么也就是说低点没有创新低，对不对？好，那么到这个时候为止，我们讲什么？整一个美元对瑞郎1小时级别的这个下跌的这个什么两条规则都已经被打破，对不对？都已经被打破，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讲盘面完成了这个分解，盘面完成了分解。因为原来的下跌的趋势已经被打破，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在这个什么这最低点这个位置我们拉一根线这个时候我们讲美元对瑞郎就此这个走势就开始分解了，并且大家注意一下这个点不创新低的这个点收了一根什么看涨吞没的 K 线形态，对不对？看涨吞没的 K 线形态，所以的话后面给到我们的操作就是什么也是唯一确定的什么逢低做多，对不对？通过分解之后，我们后面的思路就是逢低做多是唯一确定的思路。大家可以看一下1小时级别瑞郎的走势，对不对？从这个地方开始涨，对吧？然后回落，然后继续涨，再回落，继续再涨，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讲盘面分解之后同级别分解，分解之后的走势也是确定的这个我们就说明了这个我们说同级别分解的一个思路，好吧？那么今天的话我们主要是针对这个同级别分解它的一个意义就在于什么？就在于这个确定当下我们应该这个什么的操作的思路，对不对？不存在说拉开一个盘面，好像多也可以做，空也可以做那么我们学会了这个同级别分解之后的话，拉开一个盘面，我们的思路应该是唯一确定的，而不是模棱两可的，好不好？那么这个我们今天的这个内容的话就差不多到这里。那朋友们可以这个好好去消化一下我们讲同级别分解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意义，好吧？并且这也是贯穿我们三态系统这个我的缠论体系当中一个可以说是贯穿始终的一个核心的这个内容，好不好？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教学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那么朋友们，我们下一期教学再会。